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ear。那久违三年呢，终于回到台湾了，想说把以前的电脑设备都换一批新的。正所谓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那这一次呢，很荣幸获得 MSI 爸爸大力的赞助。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主角吧。那我们先从机壳开始介绍吧。这一次我们选用了 MSI MPG QuietDo 100S 的静音机壳。选机壳除了外观以外呢，还要着重是否通风啊，不要让零件都闷在主机里面。里面的空间是否可以因应未来的升级都是很重要的。这一台 MSI 机壳呢，可以装下36公分的水冷，还有38公分的显卡长度啊。如果未来要局部升级的话呢，也不用怕。风扇方面呢，我们这次采用了 MEG Silent Gale P12 的静音风扇。这个静音风扇呢，它又可以低噪音，又可以同时提供足够的散热能力，配搭上这个静音机壳呢，简直是锦上添花。介绍完主机壳之后呢，来到我们主机板的部分。这一次我们选用了 MSI MPG Z790 Carbon WiFi。为何选择这一块主机板的理由呢，实在是非常多。首先呢，第一点，它支援了 DDR5 机体高达 7600mHz 的频率。第二点，在电源强化设计呢，直出了 19+1+1 的供电像素。因为越高的处理器所需要的功耗就越高，供电越足就能让处理器稳定操作，当你想要急速冲刺的时候也不用怕。第三点，它有4根机体插槽，如果兄弟们未来想要升级的话，都不用担心不够资源。这一块主机板呢，还提供5组 M.2 的插槽，想要储存资料或者是游戏的话呢，都不用怕。第四点，网络资源同时又可以拥有 2.5G LAN， 还有 Intel WiFi 61啊，下载还有玩游戏都不用怕，你可以拥有最佳的连线体验。好了，来到我们的处理器部分。这一次我们选用了顶级 Intel Core i9-13900K， 它透过混合式架构可以让核心 P Core 的高运算效能处理高强度而且复杂的运算，效率核心 E Core 的低功耗能有效处理背景程式。第13代 Intel Core 处理器最高拥有24核心、8个效能核心以及16个效率核心，以及高达32个执行序，最高时脉可以高达 5.8G 的赫兹。好啦，我们来到散热器部分了。这次我们采用了 MSI MEG Core Liquid S360， 随着处理器效能越来越高，耗电量还有产生的热也会越来越高。如果你的主机不想遇到热档，选好的散热器是非常重要的。 MEG Core Liquid S360 是一款针对高阶处理器设计的一体式水冷，它可以针对处理器做散热，让处理器在高速运转的时候呢，也可以在凉爽的环境下运作。 MSI 这一款 MEG Core Liquid S360 一体式水冷，除了强大散热能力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，就是安静。你以为它只有散热强而已吗？没有没有，它还有一个非常吸引我的点，就是这个大大的 2.4 英寸的 IPS 萤幕。这个萤幕可以放上你喜欢的动画照片，就是设定你想要看的资讯，例如应急资讯还有即时气象等等。好啦，来到我们最后的部分，就是电源供应器啦。这一次我们采用了 MSI MPG A1000G PCIe 5.0 的电源供应器。现在我们使用40系列的显卡，所以瞬间峰值会冲高，因此配置 PCIe 5.0 直出电源会更加稳定，而且电源是用最久的，一次配足也不需要未来一直换来换去，可以减少麻烦。好啦，那这一次影片到这边差不多啦。那小弟呢，因为第一次拍这种类型的影片呢，可能呢当中有一些地方呢介绍的不是很好的，希望大家可以体谅一下。那如果对我们以上的产品呢，或者是主机的内容呢，有任何兴趣的话呢，也可以到 MSI 这个官网啊，或者是私讯我们的粉丝团，有问必答，好吗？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